点兵点将齐。你们小孩子是真喜欢做选择呀，想吃就都吃呗。这么多也吃不了啊。吃不了，那是吃完之后的事。你现在要解决的是都想吃这个问题。爸爸，你真能忽悠。你就吃个烤肉，不至于哭哎。用破壁机不是更细吗？太细了，过滤完有渣。洋葱、苹果、秋梨水。咱今儿来个韩式腌料。果然自己家调的还是好吃。是啊。你去冰箱里把生菜拿，再榨个果汁。好，冰箱里放这么多果蔬，不怕坏了。咱家的海尔麦浪冰箱，它有全空间保鲜科技，冷藏区有足氧干湿分储抽屉。草莓放这个湿区抽屉1周还很新鲜，干区放你爱吃的坚果，9个月还是干爽有营养。都放一起不串味儿吗？有 EPP 超净系统，放洋葱也不怕串味，还是594毫米专业超薄零线设计，刚好可以镶到柜子里。对，美观又实用。正吃不腻，吃的多。但长肉啊。长肉不是吃完以后的事儿吗？美味。